宝，妈妈要上班啦，宝宝自己在家要乖，知道了吗？这2天呢，妈妈上班可忙了，也没有功夫回来给宝宝录作品了，是不是啊？见，哎，再见，跟妈妈再见。妈妈，妈妈，哎，哎，妈，哎，妈妈，哎，妈妈给穿鞋就溜溜了啊！马上我们就出发。妈妈跟你说2句话啊，我和大姨刚才约好了，我和大姨约好了去看姥爷的。拜拜呀，跟妈妈再见好不好？你在家里要乖乖的哟，知道了吗？拜拜，拜拜。